久等了，不只会洗拖布的地宝 N9 Plus 终于来了，轻轻一按，开启清洁灵动新时代。升级的视觉导航技术，搭载超大广角镜头，精准空间定位，配合全新2D 户型图，让清扫更直观。App 操控更便捷，2200帕大吸力，一次完成，扫、吸、拖，走过一遍即刻干净。Osmo Turbo 擦地系统，双旋加压擦地，提升4倍清洁力。当拖布脏了，自动返回清洗，完成后继续扫拖。拖布自清洁技术，高速冲刷，在清洁座中反复摩擦，洗去每一滴污渍。地宝 N9 Plus 不只会洗拖布的扫拖机器人，灵动上市。